伫新竹湖口有一搭违法的渔工宿舍，今早起7点外发生火灾。这警消接到通报了后，随去抢救。虽然火有拍花，不过这分队长尤尚华拍火时阵掉伫咧2楼的楼梯挖角，或者乌烟杂角焚起，当场是失去生命现象。送病院抢救，有关救无回来。2楼的窗门乌烟是一直闻出来。伫新竹湖口这个渔工宿舍。28透早7点外发生火灾，消防员接到通报了后，随赶去现场抢救。附近的民众是议论纷纷。消防车停在我家门口，我就吓一跳，出来看的时候，就已经浓烟密布了啦，就已经延烧到2楼，整个都是黑烟。该就是租这个房子，可以分给好几个人住这样。上面很多隔间就对了。还会分很多人住。警消研判，导火地点是伫2楼。去到现场，随救水线拍火，火势伫8点半左右拍花。不过分队长尤尚华救出4个掉伫内底民众了后，为着确认敢也有民众掉伫内底，伊搁一届倒去火场找人。不过刷去乌烟砸到伤，昏倒伫涂骹，无生命现象。往别的地方去逐室搜寻嘛，那就不知道为什么啊。后来在几分钟后，就笛声在作响，因此我们要启动在搜救的动作，后来就造成这个。不幸的这个意外了。尤尚华紧急送病院抢救，要是不幸过往。警消调查，伫火场找到伊的时阵，伊的空气板已经无气体，面罩嘛已经摕落来。因为它脱掉的时候，因为这个我们的它脱掉，如果没有把那个气阀关闭，它还是持续漏气。它当下是面罩是脱除的，那气瓶是没气的。新竹县政府表示，经过调查，导火地点是非法的渔工宿舍，而且查无列管造车资料。公务处嘛查无公安申报的记录，防救出来渔工伫案件发生了后，早就已经逃走。警方已经调监视器，要赶紧找到因，来调查导火原因甲调查责任。记者综合报道。